Hello， 大家好，我是 Frank， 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如何装这个厨房的搅拌机。这个是房东买回来的，他说跟现在用的是一模一样。那我们看这新的里面都有什么？说明书，安装说明书我不需要。然后这个是水槽跟它连接的这个套件，下水口一个工具。这个机器，像这种机器呢是需要自己接这个电线的，因为它没有接好。等一下我们要接。然后那个新的呢，如果有洗碗机排水的这个地方，不知道能不能看到，这里边现在是一个堵着的，那我们只需要一个螺丝刀捅一下就可以了。我们就用一个螺丝刀，我就用我的手电筒吧，很简单，其实就砸一下它就下去。看一下，就是这么个小东西砸出来。接下来呢，我们要把它翻过来，用个螺丝刀把这个螺丝不用全部拧下来，直接把这个带子拿出来。那我们看到这里边只有2根线，是黑色的，一根是白色的，我们就记住黑跟白，别的也不需要。那个旧的呢，我刚才已经拆出来了。那等一下呢，我刚才是因为没有录上，所以我就直接录怎么安装。等一下告诉大家，拆除其实跟安装是一样的，怎么拆就怎么装，怎么装就怎么拆。看这个是旧的，我们现在也同样的把那个盖子拧开，然后把电线卸出来，然后接在另外一个上面。好像这个是有漏水，一般这个搅拌机漏水就证明已经没办法工作了就是你看这里边都已经锈了，证明已经漏水，所以不管用了。这里边还有2根线，一个白的，一个黑色的，我们把它取下来。这边这个口呢，它有上一个保险，我们需要一个活口的扳子，然后把它拧开。拧一下就一扣。那它这个地线我们要用螺丝刀，然后我们把这个线取出来，放近看一下，这个已经漏水生锈了，像这种肯定是没法，有的时候是卡住，我们转一下还可以用，像漏的就没办法用了。那同样的，我们把这个线从这边穿进去。然后呢，把它拧一圈。最关键，最后呢要用工具上紧，使我们的手力不能达到，用我们手是没法达到的这个这个力量，就用工具来做一下，这样的话就比较安全了，就是说，不容易掉吧。这个是地线，那地线通常这边有一个专用的地方，我们就把它拧在这里。现在有的另外一种是电线已经接好了，我们就不用再单独的接，直接有插座的就可以。这种的是没有，我们拧的不要太紧，就手拽不动就可以了。那接下来是白线对白线，黑线对黑线。为了安全呢，都要检查，拽一下，如果拽不动就好了。有时候这个线被你拧得太紧，一拽就断了，所以要自己检查。那这个做完了，我们现在把这个拧上去就可以了。大家看，这个是新的。那新的呢，我们先要把这3个螺丝呢松下来。这个呢是钢圈，是固定的。那我们把那个钢圈取下来呢，这个就可以拿下来了。还有这个，最后呢是这个纸，叫牛皮纸吧，它有一个什么用处呢？其实它也不是为了吸油，就是为了把它靠近。等一下我再说。那我们这个呢是要放在这儿的，刚才已经将这边清理了一下。装这个呢，我们都需要这个Harbour's Party 就像泥一样的，是像面，应该说和过面的人
都会有感觉，跟面一样。其实泥巴啊，小时候玩的泥巴就这样吧，应该。我们需要把这个新的，把它搓成像面条一样，的，然后在这个地方必须要有这个。这个是密封泥，它有什么用处呢？就是防止漏水，密封更好一些。我们就大概这样就可以了，因为等一下它会把多余的挤出来，所以我把这个空隙呢会填满。大家看得到，现在我摁一下，它都能出来一点点。那好，接下来我们去下边安装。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地方，现在这个泥呢已经出来了。第一呢，我们是要先把这个牛皮纸放在上边。而不是放那个铁的，我见过有些人是把铁的放上去，其实那个铁不能直接跟这个钢圈不能跟钢直接放在一起，它需要这个牛皮纸做一个缓冲。等一下我们左右拧的时候，这个纸呢它可以固定在那边，它只有这个，它不是两个铁在摩擦，然后中间有一层纸呢，它就效果会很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带螺丝的呢按这个三角形，最关键的是这个。那我们把一头放上去，用手顶着，然后再用另外一边一直把它拉大，然后就把它放上去。那边有一个槽，这个钢圈呢直接锁在那个槽里边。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这3个螺丝呢上的越紧，顶起来。螺丝刀把这3个螺丝全部拧紧，这个泥呢会顺着所有的缝隙出来，密封的很好，不会漏水。时间长久了之后，这个泥呢它会固定，也不是很硬，但是它就是不会随着水而流失掉。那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泥，就是我说的，它会把多余的地方出来之后呢，我们放回去，下次还可以用。装这个搅拌机的时候，唯一我们就需要一个工具，就是这个可以把它上紧的工具。我们把这个皮子放在里边之后呢，它旁边呢有3个这个环，这个上面的锁扣，如果你可以看得到的话，它挂在上面，我们就要用这个工具帮它上紧。然后在上紧的这个时候呢，先不要上紧。那我们现在需要把这个洗碗机的排水口接上去。这个排水口有的是弹簧式、钢圈式的，直接放在上面就可以了，它会自动上紧。那这种原来它就是用的这个上紧扣的，我们手拽不下来，确定一下已经拧不动了就可以了。刚才这个里边有带这个，它这个带个密封圈，这个密封圈呢就塞在这个，让我们这个密封圈放在这儿。有的另外一种密封圈呢是要直接套在这上面啊，各种各样吧。那我们这个铁圈呢就是这样穿过来，然后达到这个密封的效果，就是这样把它给上紧。两边是一样的螺丝，只要把它给拧上去，用工具拧紧就可以了。要把这个呢套上去，这个是电圈放进来。那接下来就是这个拐弯的，我们要把它转到这个可以对接的地方。那就像这样就可以了。那我们先把这个拐弯的地方先拧一下，因为这边呢上下是可以调整的。拧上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尽量提高一点，也给它拧上。我们每次呢做好后都要用手拧的也是可以的，但是工具拧一下更放心了。那接下来就是测试漏水情况。已经在测试了，证明不漏水。但是呢，我们还是不要忘了要把这个地方上紧。在上这个的时候，这个都已经固定了，我们扶着让它可以了。开一下这个，每次完了之后呢，我们最好都要开着水龙头，大概2到3分钟，测试一下这个下边有没有漏水，这样呢，我们才能确保不会产生这个漏水的情况。